大家好，欢迎来到人之初，我是克劳蒂亚，我是小助手尖尖。尖尖，你的那个宝宝在小的时候啊，对，因为我自己的侄子或是侄女的时候，我就会听到说，这小朋友小的时候常常会有一些奇怪的声音出现，尤其是睡觉的时候。对，有时候会有种啊的，然后就想说你到底在干嘛？然后有时候甚至会觉得哇，这么小的小孩就会打呼。对，有时候你会听到那个睡觉的时候，因为蛮安静的，然后就想说奇怪，怎么好像会有一个小小声的打呼声，然后会怀疑说是不是自己的老公，但是老公还没进来睡觉，到底这个打呼声是谁？然后想说原来小婴儿也会打呼。对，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小婴儿打呼这件事情啊，其实我觉得应该我们要来好好聊聊，因为它其实背后可能有某些的原因产生。对，就是这到底是正常还是不正常，还是有时候想说他打呼，可是一下又没有打，一下又有打，想说到底要不去看医生？对，没错。所以我相信很多爸妈的疑问，所以我们今天邀请到我们最棒的发哥，我们的好朋友，现任星光医院及安仁康诊所小儿科资深主治医师的发哥来到我们的现场，欢迎发哥，欢迎发哥。线上的朋友大家好，我刘明发医师发哥。小朋友的问题找发哥就对了。对，所以其实发哥想问一下，婴儿真的会打呼吗？好直接啊！对啊，因为真的搞不清楚他们，因为打呼像大人，有的人就是会打呼，有的人不会打呼，所以婴儿也是。所以你应该想问发哥是说，小孩打呼跟大人打呼的成因是一样的吗？对，是一样的，还是特别需要留意什么？他刚出生的时候，娃娃当然有一些先天的问题，就是鼻腔那个发育不良，可能呼吸就很大声，当然那个会合并呼吸窘迫，所以在出生的时候没有办法呼吸啊。其实就已经诊断出来，应该回家以后就发现从婴儿室出去啊，给月子中心，回到家里发现哇，事情来了，好像真的是打呼，就是因为这场在门诊一直在问，就是会爸妈就很紧张，就带来看病，对，那我们从我们医师的角度，真的是生病了吗？对，还是打呼是不是等同于感冒？是，没错。所以的确是。婴儿会不会有这种打呼，或者我们说呼吸比较大声，就给咣咣咣，还是很大声，这个是很重要的议题。没错，没错。对，因为像我不睡觉是不会打呼的，但是有时候我真的很累的时候，我老公会说：“你昨天晚上呼吸声比较大声。”所以他很含蓄，对，所以到底呼吸声比较大声跟打呼，它是一样的，还是它其实就是真的界限怎么分？对，就是那个真的是打呼是咣，这才叫打呼，然后这样。那就呼吸声比较大声，还是它统称就是叫打呼？其实我们现场也不知道怎么区分。好，那当然更大声也叫打呼也可以，没有人下这样的定义。但是很重要哦，娃娃有点不一样娃娃的那个呼吸道的结构，新生人嘛，你看他头小小的，呼吸道其实是狭窄的所以他是不是有先天的？我们排除先天之外，我们后面就要注意，为什么他有这个声音啊？为什么其他都没什么问题？所以就有趣的，纽西兰就做了去统计6000个娃娃里面才去看，有这个呼吸道比较大声，有时候会打呼的这些娃娃，到底有什么因子会造成这些娃娃？有的有，有的没有。对啊，报告出来我就很高兴了，因为我就可以到处跟大家讲这个是问题啦。第一件事情，他研究出来，如果家庭里面有抽烟的环境，比较会。那再来是爸妈如果有过敏的体质，鼻子过敏啊，气管过敏，皮肤不算呼吸道的过敏，娃娃就会比较有这种呼吸比较大声。那再来就是以台湾我自己会在家说，如果我们有拜拜的烟这种空气就会影响到它。好，所以我们应该朝这3个方向。是，那当然，爸爸妈妈说，那他感冒也会啊，对啊，常来说就是感冒，那你去看说你看鼻塞的这个是感冒，呼吸道感染，那你就开始要吃药但是我们想想看真正感冒的时候怎么去评估？当然发烧，呼吸道就是发烧，如果有发烧，当然要考虑。第二个，如果是就呼吸比较大声，但是他没有流鼻水呢。
好，通常感冒的话，你会看会有些娃娃很可爱流鼻水吹气泡这样，对，这个一定是啊。再来，你怎么评估咳嗽？因为娃娃在4个月的这个吞的问题的时候，他有时候会口水一点，多少会有喉咙有分泌物，有时候比较敏感啊，天气冷潮湿冷气等等，他就分泌咳1-2声。所以最好的方式说去看咳嗽，请爸爸妈妈在晚上，当然你会被他吵醒咳醒，平时都没有咳，就觉得晚上开始咳，因为他晚上躺着比较会有痰，大概就是看发烧，第二个看他流鼻水没流出来，第三个就是看睡着的时候会不会有咳嗽，这个我们就可以评估呼吸道。我们排除外，除了用听诊去听喉咙看有没有红，这些都没有感染的迹象，我们就回来今天我们的题目就是打呼，这种呼吸比较大声，婴儿如果家里也没有抽烟的环境，有没有过敏，那又没有拜拜的烟，那这种情况娃娃要差不多到4个月以后，这呼吸的声音就大概就因为他长大了嘛，那这边比较大，就比较喉头呼吸道这个已经开始比较宽大的时候，就比较不会有这个声音。所以请听众如果看到这样的时候，不急着说一定是说他担心他感冒了，一直要吃药，一直吃不好。所以意思就是说，如果超过4个月，可能现在已经8、9个月以上了，那他可是睡觉的时候会半夜突然夜咳，对，可能偶尔早上也会有一些鼻水流出来，那就要担心说，可能或许体温的状况啊，是不是可能有发烧、感冒的可能？因为这个就是比较倾向于是异常现象的。你看，当过妈妈的就不一样。哎呦，好说好说，碰到的状况很多，对，我们需要这样的可以帮我们回答一些问题。你讲的的确是对，因为4个月以后本来没有，就开始要追是不是有？因为呼吸道妈妈的抵抗力在娃娃的大概在6个月以后就要卡自己本身抵抗力，因为妈妈的抵抗力会消失，就可能有感冒的现象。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如果说他有这个呼吸比较大声，因为我们要确定感冒跟过敏比较大，我们就看感冒过敏。过敏的话会不会早晚咳？刚刚说晚上咳，对不对？会早晚，白天不怎么咳。那我们知道他可能这个娃娃有可能是有过敏的体质，尤其爸爸妈妈有。那我们又怎么区分说这过敏体质？因为我们要下一个鼻子过敏，要下一个气喘。所有的文献跟我们讲说，因为这娃娃很容易感冒、很容易感染的时候，很难去区分，一定等2岁。除非它是很严重型的，我们讲婴儿期的那种气喘，再不然呢，通常2岁以下，我们不会随便很谨慎的下这个过敏、鼻子过敏、气喘的诊断。但是我们可以从症状去看，就是说早晚就是白天没有，这个就很重要了。我们刚刚从说打呼啊，又有过敏，现在就要开始做，因为在婴儿期的时候，如果他在那种先天就有带着这个体质。环境因素就影响他后面会不会表现出来，所以家里有拜拜的烟，有提示了，有拜拜的烟，有抽烟的环境，尽量避免。但是最近天气好热，大家夏天到，那大家有密闭空间，把那个冷气开起来就不开不行，不开不行这真的不行，真的是。然后再来的又怕外面什么有工地啊，然后有灰尘啊，然后有汽车，然后就不敢开。结果那个密闭的空间，现在知道说环境会影响，刚刚讲环境嘛，对，更重要还有一个霉菌。霉菌真的，台湾很潮湿啊，对，偏潮湿就不太一样。所以如果一个密闭空间在家没有对流，那么很重要就是说。娃娃总不是24小时都在房间嘛，有时天气凉一点会出来嘛，所以记得把窗户打开，要有对流，空气对流一下，对流，这样比较不会有霉菌。是那研究出来的报告说，至少要有1-2个小时的时间。不要晚上开着窗户开冷气，这样还是没有用。我那是费电吧。对，真的会。再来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大家概念说，那我就不要开，因为外面空气脏嘛，我就用空气清净机，对，或者是除湿机。这到底有没有效呢？你知道，除非你买很大台的那一种，会把霉菌可以过滤，其实效果是不好。
还是最有效，还是对流。通风，那通风对流通常要这样做2个礼拜到1个月以后，这种环境才会有慢慢会比较更健康一点。所以一般是这样建议，非常有道理。对啊，所以这样突然会让我想到，如果说早上有时候可能小孩去上学，或者是大家都不在家里的时候，这时候就是把窗户那些打开通风，然后晚上回家的时候再密闭起来开冷气，这样是不是比较好？当然了，对啊，因为现在有时候真的很怕开窗户，因为其实可能也不想打扫，因为怕灰尘，对不对？怕灰尘。然后又怕安全，对不对？对，所以窗户都会尽量没有想要打开。然后可是这样听完后，感觉我等一下回家要开窗户。你不一定要人出去的时候嘛，其实有的时候可以在比较温度适宜的时间点啊。你告诉我现在这个天气有什么温度适宜？你自己想，我今天早上看到下午差不多傍晚的时候，要27、8度的时候应该可以。通常你回家下班的时候，或者你在吃饭先把它打开嘛，一定是睡觉寝室里面是这样做。是，所以刚刚发哥讲了，我觉得他这么专业的说明里面，我觉得讲了一点，我不知道我这样理解对不对啊？2岁以内，其实事实上专业的小儿科医师都不会帮小朋友做过敏的判断，就是断定说他有什么过敏。也就是说，所有的爸妈有机会在2岁以前把环境弄好的话，其实小朋友的过敏的这个整个的症状不会太过严重，可以这样说吗？对，会降低。主要是呼吸道嘛，我们讲气喘、鼻子过敏，皮肤过敏可能跟饮食、配方、母乳这些全部有很多种因素在里面，所以有这个体质是很重要。那我们刚刚讲除湿，其实我们台湾湿气是一个很重要哦。除了空气清净气之外，有人就是还是除湿，其实太干燥对小孩子的鼻黏膜这些会让他也不太好，也不太好，对大人也不好。对，可是那如果说好，假设真的家里是很干的，那他放加湿器可以吗？因为现在普遍市面上有很多这种什么加湿器的产品啊，让你夜间好眠啊 blah blah blah。 等一下我被广告商抨击。我们没有在讲好或不好，我们在讲说到底这个对于宝宝的这个照顾来讲有什么？对，没错没错。现在我们还是要看大家的环境怎么样，有的是真的是没有窗户。我们的小孩我们都有窗户，所以你们表示你们都过得还不错。没有窗户要怎么办？记得把门打开，你要吹个电扇也可以。但是如果有过敏这样吹个电扇，那实际上打扫的时才直接旁边一直打喷嚏。对啊，没错，这个真的是这样。但是你打开就是对流也是重要的，可以其中一个可以这样做。那现在除湿的很简单，其实太干也不好，太湿也不好，所以我们现在其实冷气还有很多除湿机还是什么，其实你都会发现它有一个设定，你要几度。对，除湿他们50是最适合，上下10是可以的，所以看它开的时间多久，我觉得这个都可以。其实我每天也会打开清净除湿机。对啊，然后呢，我就会去想说，我也不能太干，也不能太湿，对，因为我觉得太干太湿的环境其实对人体都不好啦。对，但是发哥讲一个很重点是，不管你今天怎么样控制你的湿度，那你的对流还是很重要。对，所以请听众朋友一定要记得，每天还是要保持一定的时间，1到2个小时，让外面的空气对流，跟室内的空气对流。对，这样子比较不会有发霉，因为霉菌其实也会影响到呼吸道。没错，因为那个发霉不一定是真的我要看到霉吧？不一定，你肉眼看不到。因为有一些人会以为说我家里就没有发霉啊。你说长香菇吗？不是，我的意思是有一些可能壁癌啊或什么有些人就觉得我家就是没有发霉啊，所以应该没有。但是刚发哥的意思应该是会有一些隐形的霉菌，你自己不知道。现在连分割岛，听说分割岛也可以看到菇。有没有分隔岛看到菇？就表示知道要潮湿的环境。对，没错。那我们还有一个重点要特别提醒听众，鼻子到底要不要去吸它？就是听到声音妈妈觉得那个声音很大声，结果他睡不着，把它吸一吸，看他会不会好睡一点。其实这些小朋友其实呼吸都很大声，他就睡得好，没有怎么样，他现在睡得好好的，把他抓起来，然后吸完以后一直哭。其实大家又把他吵醒了，可是
是我觉得这个也蛮能够理解爸妈的心哎，因为觉得说你就是因为阻塞了，所以你才会呼呼呼这样子嘛。对，如果把它吸掉之后，或者把它移除了之后，可能就会顺畅，就会睡得安稳了。是，还是那个打呼，你要听它有没有水声，没有水声就不用理它，有那个呼呼水声就感觉是有鼻涕在里面。我觉得发哥想要呼吁大家，就这件事情的那个就是他只要睡得好，不用管它。你刚刚不是说你昨天呼吸比较大声吗？对啊，下次我要提醒他哈，枕边的人下次呼吸很大声的，把他头抓着，把他吸，然后看他怎么样，让你亲自体验一下，说原来小朋友被这样突然拿出来吸的时候，感觉是怎么样？哦，所以真的不用去处理它。你接得很好，就是真的是小朋友，没有一个小朋友喜欢被吸鼻子，你要拿那个去干病的啊！我说你在干嘛？我还没看你就在哭。他说他每次来都被吸鼻子这样的，那他吓死，恐惧看医生，每次就抓着就吸。对，所以如果他就只是说打呼，就或者呼吸声比较大声，那他只是这样子，可是没有什么异状的话，其实睡得还不错，就睡得蛮好的，也没怎么样，其实就不需要去动它。对，我觉得不用去，就你的原因是这个，我们已经排除刚刚是感染的问题，对，感冒的这些，对，已经排除以后，这个如果还没有不舒服，就不要去动它，也没事，不要一直去吸它，它会很难过，很不舒服。更重点，如果讲这个的时候，你不要小看那个吸的时候，你这个力气就像我们把它拉扯一样，其实我们肉眼看不到，它黏膜就会肿。黏膜会肿的时候，那个呼吸它一直反复的，可能1个礼拜你一直吸的话，1个礼拜也不会好，2个礼拜也不会好。其实你不要动它，然后不要去吸它，就像我们伤口一直去挖它，挖疮疤，就说一直好不了。对，所以这个时候你不要动它，其实反正是比较没事。对，你吸的时候有伤口，那真的就会后面就会变鼻炎，鼻涕可能会黄色、绿色，等下又说又变鼻窦炎，那又再继续吃抗生素。抗生素吃的，我们说1岁以下有吃过1次抗生素，它的过敏的机会就会多3到5倍。所以有这个体质这样搞下去的时候，就是小孩子就会更明显。所以刚刚发哥就是说，如果真的没有感冒啊相关其他的病症的时候，不要再刻意在小朋友睡得很安稳出现一些大的呼吸声的时候，或者是没事想到就动不动就去吸，除非你真的看到他已经有鼻水流出来的时候再去吸就好了。做妈妈就是不一样啊！你们第一次夸奖我，那会有点害羞。对，不然擦掉，然后用棉花棒，有的时候沾一点凡士林，把它清掉，因为有时鼻涕干了嘛，他就用吸的硬扯，用棉花棒沾一点凡士林，你这个凡士林会保护它的黏膜，一举两得，所以可以这样。因为这真的很有同感，因为有时候小朋友你会感觉到他那个好像深处有那个鼻涕，但是看起来又没有，然后拿去吸又好像硬吸，然后又很痛苦。那其实反而就像刚刚发哥说的，那个鼻黏膜会肿大，它其实反而之后呼吸声会更大声，因为它的孔已经就变狭小了，所以反而就会更大声的在那边。因为可能想要解决就是可能让他不要有鼻涕或鼻水，可是忽略了就是说，其实在吸的过程当中造成的另外一种的伤害。另外一个引诱，这真的很难呢。对，不会，这个常被问，所以我们说有时吃了2个礼拜的时候，你这个不是感冒，我不开药，你把这个动作停掉1个礼拜不做，其实它就好了。那回过来，我想请教发哥呢。那如果说，因为刚刚讲是说你没有感冒症状，可能纯粹就是呼吸大声，不需要去吸。那如果真的有些打呼，就呼吸声比较大声，是因为真的感冒或是其他的症状引起的时候，要怎么去处理它，或怎么去判断它？所以我们就是我们的专业嘛，第一个就是看有没有感染，刚刚发烧症状，刚刚我们就是一般的区分，那再来就是要区分它是不是鼻子过敏，那我们刚刚要到2岁才确定，所以我们这个过敏它总是会打喷嚏，那种其实本身打喷嚏只是我们说这鼻子可能敏感。或者他以前有没有打喷嚏，最近一直打喷嚏，那也许是初期的感冒，可以症状治疗。对，这个时候才来处理。了解。所以那如果真的感冒或是流鼻涕或是感染的时候，其实爸妈还是可以去吸它吗？偶尔就可以，因为没有一个小朋友不要常吸，对不对？因为那个在感冒的时候有感染的时候，肿的时候你吸，它就有伤口。本来是感冒是一种病毒，我们讲呼吸道感染几乎80%都是病毒，就是你所听到腺病毒、流感啊这些
上呼吸道综合病毒，这都是病毒。所以你只要有伤口的时候，它有可能后面有被细菌感染。偶尔吸可以，如果它很不舒服。对，因为这会让我想到，像新生儿或者是1岁左右的小朋友，其实他们不太会擤鼻涕。所以我那时候小朋友如果真的鼻涕比较多的时候，我都会先用卫生纸或棉花棒弄一下。如果感觉到真的很多，才会去用吸的。可是他等到再大一点的时候，就会教他说：“用力，请出来，用力。”感觉爸妈通常都会在一定的时间就开始教这件事情，对不对？因为用吸的他们很痛苦，妈妈也会很心疼啊。因为他们真的是会哭到想说到底是怎么了。对，所以真的还是吸鼻子这件事情还是不要常做。但那现在市面上有很多吸的，所以还比较温和一点，但是那个吸的动作还是有一个力气在。至少比现在讲说卫生纸，因为我们怕卫生屑屑会留在里面。这个如果棉花棒就会比较好。是，所以也不是不能买那个吸鼻器啦。对，就是可以用，但是就是看它真的有鼻水的时候你再去用，你不要没事自己拿那个管子去吸它。就喜欢说只要有声音就开始吸。这个时候爸爸妈妈就会开始问了，可能先让听众说：“那我就是现在猛教小孩子怎么擤鼻涕，这样我是不是会比较好一点？”对啊，别闹了，5岁才会。5岁才会这个擤鼻涕，不要2岁叫一直擤，他就被一直骂，想要门诊。你看他就不会擤，叫他擤都不擤，要压一边擤一边，这个是基本动作。对啊，那这个能力5岁以前不会是正常的。不要太勉强哈，好不好？真的，发哥不讲，我以为想说小朋友可以讲话，可以沟通，开始就训练了。对啊，我以为就是只要叫他压一竖一边，然后说用力，可是我必须说，真的1岁多的时候，小朋友他只会跟你一起，但他鼻子不会用力，他只会跟你，他真的不会，他不会用力，他只会从嘴巴出来。对，原来可是我想说3岁、4岁这种，他也不会，真的我会生气。我觉得你的小孩应该有受到你的压迫。对，提导训练是可以，但是不要用责备式的说。对不起，我回去跟他道歉，抱抱他。妈妈误会，再给他2点。原来你现在才要会学擤鼻涕。真的，我觉得有时候小朋友真的要了解他的成长历程，不是在他很小的时候他就必须要会我们大人认为应该做的事情。对，我们用我们的想法就这么简单而已，你还不会？对啊，我都帮你压一边了，你还不会擤？原来他们真的不会，对不起。真的。对，那所以想请教发哥，就是说像这个新生儿或是比较婴幼儿的小朋友打呼或是呼吸声大的话，他其实他会是一个阶段性的这个历程。那他之后的话，就是不是就会完全改善很多呢？对，如果你知道这样的问题的时候，我刚刚说4个月嘛，那个鼻孔就会比较长大的，这个相对机会就比较低一点。如果本身没有这些过敏体质，但是有看到有这样的声音，尤其是有打喷嚏也有这种声音的话，就知道自己有过敏体质的爸妈，这个时候环境赶快做好，不然他4个月以后就可以越来越接触久的时候就越来越有明显的症状。所以我们现在提早做卫教，这将会后面过敏的机会比较低一点。是，所以就是说，如果爸妈听到小朋友的那个呼呼的声音啊，先不要担心，对，先稍微判断一下，对，也不要认为他就是打呼，对，是，也不要认为说他好像都会这样。对，要了解他的这个症状是什么，发生原因是什么。是，对。可是如果说像他只是一般的打呼，他也没有感冒那些，我们刚刚都排除了。但是如果帮小孩换一下姿势，他就停了，那这种是不是就完全没事？反正就跟大人一样，对不对？对，就是大人，因为你老跟我说打呼就太不爽，就踹他个2下。所以小孩也是给他换个姿势就好了吗？是可以，但是一直提醒说4个月以下不要趴睡。趴睡这个是禁止的。那有没有4个月以内要不要用枕头？当然你看婴儿的其实不用，因为这个解剖的关系，他头比较大嘛，所以这个不需要啊。如果比较大一点，有没有枕头？一些某些会改善，但是我想姿势的改变很重要。是，有时某个角度，有时侧一点，它就比较好，它就好了，它就停了之后，妈妈就可以安心想说啊，那这个也不是感冒，它这个就只是换个姿势睡觉而已。对，因为刚刚发哥有说明了很多的因素，可能会造成小朋友可能有呼吸比较大声，对，所以各个环节发哥都帮大家有提点到的啦。对，是不是收益又非常的良多？超多的，我今天又学到超多的。下次我觉得应该找发哥来讲大人打呼这个。
我觉得发哥说大人打呼就是没救了，应该是原因很多种，个人有个人的状况。因为你在前4个月你没有好好改善你的环境，也是啦哈。不是发哥刚刚讲2岁前，对啊，不是，我就叫大人转移那，我再来看他。这个不扣零啊。好啊，今天谢谢发哥来到我们节目当中，讲了这么多有关于这个实际是爸妈会碰到这个宝宝呼吸声大或感觉是打呼的这样一个状况，做一个很专业的剖析。我相信大家都可以得到很多很专业的资讯，所以希望下次发哥可以再来跟大家分享更多您的临床上跟您专业的见解。今天谢谢所有听众的朋友的收听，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拜。